来了来了，它终于来了 ！X3 电动车，这台 X3，大家看，这台有水不？唔难呢哦。前面直接配给你 CNC 的小螃蟹卡钳，还有这个加大的碟盘，不赞不？还有前避震器，直接原厂给你配到30芯的避震器，前面配给你这个酷炫的日行灯，哦，它的 LED 头灯超亮。头前这边加，要不要啉水？哦，直接放落，直接啉可乐，放加嘛会使。这些坐垫菱格纹的，坐起来瓦数系的，置物空间放这个3/4的安全帽，盖起来。轻轻松松 ，LED 的尾灯、刹车灯，还有方向灯、哦双闪灯，它应有尽有。大家看这个铝合金的后屏叉啦，挂屏的避震器，还有这个 CNC 的螃蟹卡钳，全部都通通给你。卡片就可以启动，带这个全彩的数位仪表板。想买这台 X3的，赶快来找我购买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